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今晚设计小课堂，我是李老师。今天我们来讲讲合并曲面。合并曲面呢是合并两个未被修剪的曲面。我们来准备一下两个曲面，把这个曲线呢做一下改变。好，那我们这里有三条曲线，对吧？那我们来生成一下，用放样吧。这是一个曲面啊，这边这个我们也把它拉高一点。好了，那我们可以看到现在有两个曲面，对吧？两个曲面，那我们可以使用合并曲面命令啊，这个命令把它们合并起来，选择合并曲面。这个参数呢，我们选择平滑，然后点击两个平面。好，我们可以看到，现在两个曲面呢就被合并起来了啊，合并成为一个面。好，那我们跟组合对比一下啊。首先合并一下，合并成一个面。那现在这两个面呢，我们平时也会用组合来拼接。点这个组合，好，我们可以看到啊，组合呢，它只是简单的拼接，组合之后，其实这个面呢，依然是两个，只是生成了多重曲面。而合并呢，它是直接拼接成一个面，这个拼接的位置呢，已经自然缝合了啊，不会有边界线的，而且这个边缘曲线呢，也是一个自然过渡的。组合呢是不会啊，组合是不会。好了，那我们看一下啊，这个合并曲面呢，它还有另外一个要求，就是这两个并不能被修剪的啊。如果是曲面被修剪过的，你想合并的，是不可以的。比如说，我们还是这两个曲面吧，那我们把这个啊另外画一个吧，我画一个平面，那我们把这个平面呢给它复制一下，那切一下，把这边切断，拼接在一起。好，那我们再来合并。它这里写的叫做距离太远无法合并，但是我们这个明明是拼接在一起啊，为什么它提示说距离太远无法合并呢？我们可以看到啊，看一下啊，按一下 F10 呢可以把它控制点显示出来。我们可以看到它的控制点啊，实际上是它原始曲面的控制点的边缘在这，所以呢，这个边缘和这个边缘隔得太远啊，所以它提示的时候啊，就是说距离太远无法合并，就说明这个面呢是被修剪过的啊。所以呢就不能够合并了，啊，就不能合并了。如果要合并的话呢，我们应该把这个曲面复原，或者把它的控制点缩到这里。那我们可以来尝试一下另外一个命令，叫做缩回已修剪曲面。那再显示一下控制点，现在控制点呢就回到边缘了。那我们再来试一下能不能合并。点击合并曲面，我们会发现啊，现在这个曲面呢就可以合并了啊。所以大家要用这个曲面的时候啊，合并曲面的时候啊，一定要注意一下，两个面一定要是未被修剪的。如果是被修剪过的曲面呢，看能不能用缩回已修剪曲面这个方法，把这个边缘线呢给它缩回来。但这个并不一定是能够100%成功的，因为这个缩回之后啊，它跟原始曲面呢可能也会有差距啊，这个拼接缝啊可能也会有误差，所以在有误差的情况下呢，这个合并命令啊就不一定奏效的。好，我们这个命令就讲解到这里。